我最不愿意见到你。为什么？我们刚刚才见过，在加拿大拍那个什么红番区，辛苦的要命啊。你辛苦什么，小姐？我什么不辛苦？整部戏你的我们踏踏碰碰啪踏啪。19年前，梅艳芳和成龙在金马舞台相见欢，却忍不住互亏对方。这部戏你有份的，你说我妈妈。说起这个妈妈，等一会儿。干什么？你在干什么？大家，非常有眼光，非常有眼光，让你们看看，各位观众。我从哪一个方面、哪一个角度看向他妈妈呢？哎，打我手吧！小宝，你没事吧？打我儿子！哎，小宝，你嘴巴要不要紧啊？当年搞笑武打电影《醉拳二》，成龙饰演黄飞鸿，梅艳芳则演他的继母，诡计多端，表情丰富。但两人戏外实际年龄，梅姑明明小成龙9岁，根本就是妹妹，演妈妈，难怪他会不服气。跟拜着上天，不要趁你我。梅姑经典代表作是和庄国荣合作的《胭脂扣》，让他拿到第24届金马影后。他在香港娱乐圈会演戏，又能歌善舞，有东方马丹娜称号，可惜40岁就香消玉殒，留给后人无限思念。东森新闻陈怡、黄俊元在台北报道。